大哥对你情深意重，小维深受感动，就跟着大哥一起来了。这一路上也能好好照顾大哥。可没想到，一路上朝夕相处，反倒是劳烦大哥照顾我了。哪里啊？其实小维照顾我比较多一点。小维，你辛苦了。好了，今天是我们兄妹重逢共聚，小维姑娘也在，还有我呢。哦，对，还有俏丽可人的彩雀姑娘，啊，真是良辰美景，美人相伴，美酒佳肴，人生乐事啊，莫过于此。大哥，我已经安排好酒宴，我们好好畅饮一番。也好，一路上大哥奔波劳累，正好可以放松一下。好啊，二弟三妹，那今天晚上我们就喝个痛快。好，请。好酒好菜，大家再喝一杯。少喝点。小维啊，你真美，什么沉鱼落雁、闭月羞花，都无法形容出你的美。啊！公子过奖了。三妹，你的病刚刚好，别喝那么多了，少喝点。大哥，其实我没病，我是故意把伤口弄大的。你说，我是不是天底下一等聪明的女子啊？我自毁面容，好让异族特使知难而退。你说，这是个好主意，对吧，大哥？都怪我当初误伤你，是大哥害了你。啊，没有，大哥，你没有伤我，你还帮了我一个大忙，我应该感谢你才是啊。或许这就是天意吧。你想啊，如果没有这个伤口呢，我就要去和亲。大哥，认识你真好，来，为我们相识一场，来，干杯，干一杯。大哥，干一杯。行了，你醉了。别喝了啊！我没醉，大哥，我要喝，你不要管我，大哥。三妹，你让我喝，你别管我。好了，大哥帮你喝，啊。还是大哥对静儿好。大哥，你总是护着我，还救了我好几次命。大哥真好。大哥，你不会嫌弃我样貌丑吧？怎么会呢？三妹是大哥所见过的这世上最美的女子。大哥，你什么时候也跟小表兄一样油嘴滑舌了？那你说，我和她谁漂亮？啊？大哥，你说嘛？说嘛！你不说，你是在骗我！你不许骗我，大哥！你说嘛，大哥！你们的美啊，各有千秋，不好比较。是啊，你们都很美，啊。不过呢，你的性格太过豪爽，而小维呢，温柔似水。体贴入微，是男人都喜欢小维那样的。哎，你这个肤浅的风流浪荡子，谁说做女人就得像个小羊羔似的啊？哎，是你不了解男人的心思，男人风流、贪恋美色那是人之常情。你看人家小维，温柔体贴，我见犹怜。你这凶巴巴的丫头能比吗？大哥，你说是不是啊？小维只是个弱女子，怎能和金枝玉叶相提并论呢？再说了，公主气质高贵，又文武双全，才是这世间绝有的美女。不是，一个姑娘家舞刀弄枪的，成何体统啊？做女人呐，就应该像小维姑娘温柔似水。
哎，别动。哎啊，三妹这样，怎么样啊？不用你管我，不用你管我，别管三妹我，我不用你管我。公主，来，我们起来。你喝多了，我扶你回房休息。我没喝多。好好，你没喝多啊。来，你先起来。我没喝多，大哥。慢点儿。他真的醉了，喝多。醉了好啊。原来，你真的就是和我同源一心的人。你的心，我要定了。小薇，小薇啊，表兄说的对，你真的很美。宫里那么多的美人，都没有你长得漂亮，而且你还温柔、善良、体贴。小薇，我真的好羡慕你。你生在寻常百姓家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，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没有公规管束，也不用担负责任，更不用去和什么该死的亲。好辛苦，好累啊，好累。可我受的苦，你们怎么会知道？我知道，我能够体会得到，好苦，好苦。取了你的心，以后我就可以不再受画皮之苦了。但是我不可以这么做。姐姐，你不是说要杀了李靖取其心，永远摆脱失心画皮之苦，过自己想要的生活吗？现在大好良机，怎么又突然心软起来？姐姐别忘了，你是妖。不用你来提醒，我是妖，可我之前杀的都是恶毒之人。可是那个李靖，他是无辜的，而且他还救过我。姐姐现在对他心软，难道就不担心有一天会失去王英吗？哼，就凭他，也会对我造成威胁。再怎么说，她都是公主，是身份尊贵的女子。尊贵，在喜欢的人面前，再尊贵的身份都一钱不值。你看她，贵为公主，却在众人面前醉酒失态。
居然放下公主的身份和我一个小女子相比较。这就是因为他害怕，他害怕我比她美，他害怕得不到王英的欢心。对于一个自卑又害怕的女人，你觉得我有必要担心吗？姐姐，我知道我在人间的阅历不如你丰富，但是世事多变，机不可失。老妖现在肯定在想办法要报复他。如果你杀了李靖，我们正好可以嫁祸给他。那以后呢，你就继续做你温柔似水的小维姑娘，还可以一偿几百年的心愿，与王英长相厮守，两情相悦。雪花落在人间的伞，静看结晶无瑕。谁叹故人留下遗憾，人言只涂上红妆。落花飘散在天之涯，窗前洁白月光。再看岁月披上风霜，再回头无尽牵挂。落叶伴雨下，冬至春回转，谁还在原地回望？昨夜婉转的忧伤，有丝无牵无挂，悠扬地飘到水面上，在枯黄。落叶婉转的忧伤，有丝无牵无挂，随着风轻轻划着谁三妹，大哥，三妹，大哥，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京城里死了几个百姓，被妖怪吸干了血。今天府外又发现一具尸体，情形和被杀的宫女一模一样。我们担心是上次那个古斋老妖所为，放心不下你，就来看看你这里有什么情况。没有啊，也可能是碰巧出现在附近吧。不可能啊，我出宫这么隐秘，老爷也跟踪而至吗？三妹，千万不可大意。上次他加害于你之后，我想他的伤势应该有所好转。最近京城接连发生命案，为了你和百姓的安全，我们必须要抓到老妖。这老妖来无影去无踪，我们要怎么抓呀？所有的命案都发生在深夜，这老妖是专挑那个时候下手。二弟，你不用泄气，我们这边这么多人，根本不需要怕他。对啊，大哥说的极有道理，我们才不怕老妖呢，对吧，大哥？二弟，通知禁军，晚上加强戒备，还要告知城中百姓要关门闭户，晚上尽量少出来。我也会帮忙一起巡视。大哥，我和你一起去。我的公主大人，你就别再凑热闹了，好不好？我答应过陛下要好好保护你，你若有什么差事，我和大哥都担当不起啊。是啊，三妹，你就乖乖的在萧府待着吧。原来你们是怕我连累大家啊？
不是，我们是真心关心你，不管你什么身份，我们不希望你出危险，知道吗？好吧，那我就听你们的。大哥，你要注意安全啊。放心，没事的。